我叫小 Q， 小时候第一次见到您，觉得您特别严肃。把他抱走。为什么会不喜欢小 Q 呢？别再去求人给我配只狗，我不需要人帮。直到我成为了一只真正的导盲犬，再次跟您相遇时，才发现失明以后的您总是气呼呼地拒绝所有人的帮助。小 Q 多么想亲近您啊。走开，走，跟你说了别惹我。我心里真的特别特别委屈，但我知道小 Q 是您的眼睛，小 Q 愿意默默守护着，直到您回心转意。骂了你，你还黏着我。终于有一天，您接纳了小 Q， 我超级开心呢。我们一起工作，一起游戏，一起经历四季的变换，就像父女一样度过甜甜的时光，直到那一天。小 Q， 等我变好了，我一定会回来。无论多久，我会一直等您的。当您重新回到我的身边，小 Q 在你前面呢。小 Q 最后一次戴上了导盲鞍，带您走完那条无数次走过的街道。您为我取下导盲鞍的那一刻，小 Q 知道已经完成了一生的使命。谢谢您，谢谢您陪我走过一生的路，下辈子我还做您的小 Q， 终生陪伴着您。